月初，李东学和叶璇主演的《第九个寡妇》在卫视热播，戏外传出了李东学以已婚身份热烈追求叶璇的狗血传闻。不过，人红了才有绯闻缠身，想必果郡王对此也十分看得开。目前正在北京怀柔影视基地拍摄电影《绣春刀》的他，就开心地与朋友聚餐，期间还不停敬酒。当天，李东学打扮得十分帅气，白色短袖衬衫，外罩牛仔马甲，搭配米色鸭舌帽，整个人显得潇洒帅气。整顿饭期间，他不停站起来举杯，嘴里说着先干为敬，随后一仰脖整杯灌下，见谁杯子里酒没了，他马上吆喝着倒酒，越喝越亢奋。饭局结束，李东学抢着结账，随后边发短信边走出门口。搜狐视频娱乐播报独家报道。开始，幸福那片云真的消失。我是佟大为，搜狐视频，我看定。